徐天刀立洗劫良缘，不是，这么大事我怎么不知道啊？那你现在不知道了吗？小丽知道吧？我比你早知道。行了，你别想了，你现在跑都晚了。我告诉你，全盐城一半的朋友都在里面喝上了。走，进去。恭喜天哥！等一下。妈，妈啥妈呀？没事，我就叫你一声。我听见了。这么大的事儿，你是不是给我点时间？你要我准备一下。里面有这么多人等你呢，你要准备多久？2秒钟。开始。 精神点，精神点，好听。新郎官来了！大家可都等你了。哎呀，不等不等不等，今天我结婚啊，大家随便喝，开心。哎，这酒啊，得等你和新娘子来了一起才能喝。没错，我们等不及了，要见新娘子。哎呀，这新娘子不是天天都见吗？今天不一样啊，是不是？是啊，不一样啊。那行。 那等我啊，等他来了，咱们一起喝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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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我啊！啊！丽姐，听哥来了，他怎么说？什么也没来得及说，阿姨一路拉着他。小弟。 为什么不告诉我呀？哎呀，都好的事情啊，早晚的事儿。你看，阿姨给你设计的怎么样？我不说。哎，哎，小红，你出去帮忙照应一下啊。是我还没忙完呢。哦，好好好，我一会儿进来啊。那个，那我呢？我怎么办？谁让你跟进来的？我同学，来应聘的。啊，对，我面试全校第一，两年都第一啊，阿姨。你到后厨找看师傅啊。 刚来我就干活啊，人家都在那吃酒席呢。包子，让你去你就去。哦，行，把他带下去。哦，你来上海提冷冻机的还是叫我回来的？是提冷冻机的。都要结婚了还提什么冷冻机啊？店里要用啊。 这么大的事儿啊！你们就瞒着我一个人，你做啥？难道你还不愿意啊？我，哎，我车它要是晚点了呢，我要是回不来呢？我就防着你不回来，这大城市有啥好啊？我们盐城不也很大吗？真是莫名其妙，自己家就是开酒楼的，你跑上海开啥酒楼啊？我告诉你，你回来就不许走了。 脚掌在我身上，我能走回来我就能走回去。走一个试试。外面所有的人都是来喝你喜酒的，你走一个试试。喝，我喝完走。你喝完酒给我登记。小丽都是你媳妇儿了，你还走？啊，差不多了啊，行了。 你该收拾收心了，把心收起来，喝完喜酒进新房，明天后厨就是你的了。先跟宽师傅学习学习，明年给我生个孙子，后年再给我生个，我就跳跳舞，你和小丽，你们小夫妻两个人名叫做小日子，多好啊！傻呀你！我学的专业它不是生孩子呀，少跟我在这放屁啊你！生儿育女传宗接代是中国的传统，每个人都有责任的。 真是马不勒腰，逢龙不寻不福。我看你马也不是，龙也不是，你偏要学那些不着边的。等以后你想起这些事儿，你还要来谢我呢。妈，你声音比我还响啊！赶紧老老实实出去，帮我把事情给办了。今天晚上酒场开喝，喝吐了最好，把带回来的煤气都吐掉。哎，蔚蓝，我进来了啊。 你赶紧，你让他们两个说说话。哎呀，说什么？我有病，说的。哎，说完再说。哎，你站在这里做啥呀？司
司仪要进去给天哥和丽姐排练，我怕里面话没说完就……你倒是蛮活络的啊！司仪是谁啊？我堂哥，就是那个穿西装在布置现场的那个。啊，他一个人做几个人的事情？没给现钱，用的都是酒楼优惠券。你优惠券不是钱呀？你笑啥呀？就是小气。哎，那这衣服……哎，行，把衣服换了啊！过来，我就开始了。好。这礼服怎么这么丑啊？你不喜欢就不穿。不穿怎么接啊？你们这事儿弄得叫先斩后奏，你知道吗？阿姨不让我说，我本来心里弯的就要死，你又不高兴，一辈子就一次。我哪儿不高兴了？明摆着呢。哎，你听见我妈说的了吗？结完婚就不让走了，油盐酱醋就这么一辈子啊？那到上海开饭店不也一样吗？不也油盐酱醋吗？行了，我跟你说不清楚。是不是我要不去找你，你就不回来了？你是不是承认了啊？就是去上海叫我回来的，是不是？我一句也没说。你要是非得觉得我在骗你，那这婚不结了。你说什么呀？不结了。你还赌气了啊？我被你们蒙在鼓里，我都没地方找谁说去。那人家结婚都开开心心的，你有什么可烦的呀？这么年轻干嘛结婚呢？啊，你听见我妈说的了吗？生两个孩子，我还生二十个呢，这一辈子糊里糊涂就过去了。你是不是在上海喜欢别的女的了？我喜欢的女孩多的是。马路上有那么多女孩，人家不喜欢我呀。你是我女朋友，以后是我老婆，我想做事，我不想在家待着。进来。新郎新娘，时间差不多了，咱们要不要彩排一下？彩排什么呀？庄严的时刻，一生的承诺呀。啊，你们是不是还有什么特殊的要求啊？没有。啊，那我就按套路走了。啊，对了，戒指准备好了没？有，啊，一会儿你们两个要互换戒指，具体的呢听我安排。你有戒指？啊？你怎么会想起来买戒指？啊？
好，现在啊是一个非常隆重的环节。嗯，新郎徐天，你是否愿意娶你身旁的这位新娘刀丽？无论今后疾病、健康、贫穷、富贵，都会用你的一生去钟爱她、关爱她吗？我愿意。那么，新娘刀丽，你是否愿意嫁给你身旁的这位新郎徐天先生？无论今后疾病、健康、贫穷、富贵，都会用你的一生去钟爱他、关爱他吗？我愿意。心与心的交换，爱与爱的交融，为了记下这永恒的瞬间，现在请二位新人互换婚戒。我真是忘了。婚戒啊，是有情人爱情的信物，也希望这两颗小小的同心圆能够将二位新人的心啊紧紧地连接在一起。